号称是亚洲第一卧佛，给徐老板算一下命。我在等你们，弟弟姐妹们好，兄弟姐妹们好，们好，今天是绍兴第二天，哦、新昌县。哦哦 这里是哪里？新疆大佛寺来了。今天这里是这里是干嘛的？来这里。呃，我们今天要去看一座大佛，号称是亚洲第一卧佛。这样的嗯。哦，这个大佛寺这里呢，它已经有一千六百年的历史了。那我今天想先看一下啊，等我吃个饭啊。你刚两餐吃好啊？台下一餐吧。我早上五点起床，去九点那个吃了早餐，又他们买给我早餐，又吃了一顿。现在现在十点半。 我已经吃了两顿，马上要吃第三顿了。等我再过一两个小时再吃那个中午饭。好了，我们要检票了。好，兄弟姐妹们，带你们。你不要一直说兄弟姐妹，我的兄弟姐妹们啊，你不是你的姐妹就是我的兄弟。姐妹。哦，是是是们以后以后又去了哪里？不要紧张，社恐，正儿八经的社恐。搞笑搞笑。兄弟姐妹们，来把镜头转给这个大字。 好，给大家看看这个佛呢，它是有出处的。知道这个佛是谁写的吗？弘一法师李叔同。但是呢，他不是在这里刻的，他提取的他写的这个佛字。嗯、说一下，他那个弟弟是其实文采，他是国妹，中国国妹，<laughs> 国国妹，中国,中国对，今年做到一百万粉丝，一百万，<laughs> 现在差。 九十九啊！你看这颗多美啊！更好看、啊，视频拍不出来。兄弟姐妹们，我这些没看。兄弟姐妹们，我今天要办一件大事。什么？给徐老板算一下命。<laughs> 好，怎么弄？我我。我他就他，左手抽，随便抽。抽五张。五好，我什么不知道为什么紧张。我有点 <laughs> 明天可以结婚吗？ 你不要说话。哦，好的好的，不说不说。还有一个。好。十四十三。胡子。胡子啊。嗯。你要讲虚岁还是实岁？讲虚岁。虚岁啊？哎，去年，嗯，去年不好，嗯，去年不好，他说你。嗯难怪没有女朋友出来我怎么？哎，跟你说三岁做。什么做？比他小三岁就做啊？哦，比他小三岁。哎，做跟做你不懂啊？ 小二十岁，小三岁的朋友不好。他说你找四岁的合适。嗯，咱们联系我。啊、大,大三岁、四岁也好。大三、大四岁也好。大三有点多大四岁的龙。<laughs> 大三岁。 大三岁四岁，不好？他是中等。一定要小四岁，属龙的、属蛇的、属我属的，联系他啊！这个模糊掉哦哦，你看是这个位置，你二十一岁到这里了啊？二十二岁以下来，这个位置啊。二十二岁已经过了。二十二。哈 他四十多岁了，四十多岁啊啊，四十三。然后今年看你的边啊，好好。中元宝啊，哦，发财了，今年要肯定肯定，一百万，一百万，肯定有。家你账今年一，徐大本啊，今年要发财了，对粉丝们。一福，这是什么？有福气个福，有福气什么福气？女儿福呢，还是发财的？家顺了， 不管夫妻也好，子女也好，要高兴、等等转、转、圆满的。圆满了，什么事情都圆满了。他老子到过村里面吃不完，用不完。哦，证明你口福好。哦。想什么吃买什么吃，吃不完。想吃什么吃什么，果然。哦，那对的呀。还美食。对啊，美食视频，我真的真的没有错，我觉得。可咱把菜品干，一点人家十分钟，人家还要对你没良心。 不啊？意思是不要对别人太好。嗯嗯啊嗯，下一点哦，下载了哟，是不是要生小孩了？这个桂枝啊，多好啊！这是什么？掀开乌云看太阳，这光作这个太阳啊！明年也好，你一张下巴都有，完美完美。哦，意思他要一飞冲天了，又赚钱，又生小孩。你看他什么时候能结婚？要看什么？什么？他手了。你手给他看一下，什么这个终身大事，你这是？ 是是是，明年，明年你你们联系我。刚刚龙对吧？龙蛇，你们联系我。还有个老鼠、啊，明年很好的，好的, <laughs> 好,的好的，谢谢谢谢谢谢，好好好，我给大家看到、啊、可以的可以的，明年我努力一下，可以可以。今年他又要发财，<laughs> 又要找老婆，又要生小孩，还有、哎、什么？忙不过、啊、<好>你们赶紧联系我、啊，不是谢谢啊，谢谢,<好>谢,谢再见，发财了啊。 我觉得说的没有错，我觉得我感已经感觉到了，啊啊啊啊啊对吧？很对啊，二十几岁了，二十。那个就、啊、是说那个二十二十几岁二十我就在说，哦，他在说什么？我在想，我女朋友是二十几岁嘛？<的>他说的是，我一心里在想啊，你四十多岁了，好 <laughs> 好搞笑，我笑死我了啊！哎 感谢年轻啊，感谢看我的命，对这个很很任就是有一点啊，什么有点，他说不能太相信朋友，走吧，朋友不是说了吗？对别的人，对吧？不要太好，真的是，否则人家可能会对，所以我一直我人嘛很善良嘛，对，太善良，我我知道这个问题，所以哎，呀，今天开始我就坏一点。 尤其是今年一定要抓住找女朋友的机会，兄弟姐妹们，不要催他结婚 <laughs> 找女朋友，给他推荐，直接推荐是。是的，是的，兄弟姐妹们，龙蛇龙年，老鼠，这个三个，你们看一下，<laughs> 如果赶紧联系我 <laughs> 啊，你们赶紧那个评价，姐也可以，没关系，<年>大四岁没关系，我都可以的，我这个一点点没问题，<年>对吧？你们知道对吧？对，姐，<laughs> 姐我在等你，<laughs> 姐我脾气可以，姐。 我会洗衣服、打扫卫生、做饭，我都可以。对，还会赚钱，真的赚钱也可以，我真的相信了。记得小三岁，那小三岁也联系我，你们赶紧联系，我在等你们。反正没关系，反正这个不是很准，所以差一两岁没关系。你要相信他，你信则有，啊，不信则无。卧、啊、佛殿到了，到了这里，可以开拍视频吧？前面没写不让不让拍，所以我现在拍的。 这里好大哇，空间超级大，差不多了，还要看吗？不看了，走走，我们这里就别的不用看了。对他们饿了，还有主要是刚刚拍了那个蒜泥。这个我觉得我给你们可以给你们大大快乐，今天的<是>最大的目标给你们大快乐，已经很满意，我们都很满意，心里、啊、现在舒服了对吧？花是二十块钱刚刚。对对对对对，二十块钱花了。 这么多人给大快乐，点击关注。本地推荐的一家，就是炸豆泡椒牛蛙、啊。